你们好，欢迎来到每日更新的丰盛奥文哈。那今天的题目是，谁正在深深迷恋着你？谁正在深深迷恋着你？那这是今天3张牌。等一下，如果你选好了号码，记得去留言区把你的号码留下哈，让你跟这个题目的共振跟连结更深。好，那等一下牌子拿近看的时候，你要看久一点，记得按下暂停哦。来，第1张牌记得是以图像为主哦，先不要管文字哈。好，第2张，好，第3，好。那我想你们都很会选的哈，记得选好，记得到留言区留下号码哦。那选好了，我们就开始吧。好，那我们就从选择第1号牌的朋友开始哈，我们一样会从5张做基底的能量来做分析哈，然后再做随机的提问，然后我们再翻更多的牌。来，第1张牌出现了，跳得这么完整哈，那我们就使用它吧。来，2、3、4、5，好。一样哈，来看一下天使卡给的最初阶的讯息。一开始是恋人牌啦哈，我觉得蛮符合今天的题目啦，所以就没有什么分起点、分叉点可以说了哈。但是它有一些时间性哈，我等一下再跟你说明哈。哎呀，今天怎么洗牌手这么抓不准？好，好，等等哈。拿个眼镜哈，我看一下7宝剑哈，试着这叫这个。好，我跟你说哈，你身边哈应该不止他一个人喜欢你了，因为在他的心境里面，他似乎觉得蛮多对手的，不知道是他自己幻想的还是真的有哦，可能你不知道，但他知道有别的人喜欢你，他觉得有蛮多对手的，他必须一一击败。那他跟这些对手似乎不熟悉哦，也不认识这样。不过我从这边恋人牌这张牌发现一件信息，你这里所散发出去的魅力跟爱情的肯定句蛮薄弱的哦，不强。白话一点怎么讲？喜欢你的人不太确定你的反应好不好，或是他们也不太确定你喜不喜欢他们。喜欢你的人有去试探你的感觉，然后你的回应看起来好像不够扎实哦。回应的不算敷衍，回应的偏向友好型，而不是爱情型。这里因为恋人牌在这里它其实讲到的是说那一个能量，它是风能量，所以它来来去去的很快，它没有办法着地。所以释放出来的爱情讯息虽然有，但是不太容易接住。所以以现在这一个你附近的氛围来说，除了你散发出去的爱情能量或是回应也许你根本就没有那意思可是你用一种友好的方式去回应其他喜欢你的人，那他们都没有真的很肯定你是真的喜欢他们。另外还有一件事情，你也接收不到你喜欢的人的讯息我想近期你可能在某一种气泡里啦，泡泡里，那个泡泡里有喜欢你的人跟你喜欢的人。好，那你附近有暗恋的人，那强烈度我觉得我不知道有多强，但是你似乎有感觉到，你感觉不到他的回应。主要是因为你们现在这一个泡泡里面的定义是恋人牌，我觉得这个能量非常小。再来复杂度，这个关系里面复杂度很深，然后讯息都没有传达的很准确这边都有说那所有人的感觉你附近跟你有关系的所有人，不管是喜欢不喜欢这些的，应该是处在一种有恋爱机会的关系的任何人，
其中的生命力、火能量、好奇心、动力都非常小。总的来说，你现在的处境在目前要达成一份有交集的恋情的难度比较高，成功率比较低哈，主要是因为能量的散布情况来说没有办法凝聚。那迷恋你的人的角色，我觉得他混在里面了哈。他应该算是我们现在抓到的人里面最喜欢你的，对你的感情浓度最深的啦哈。我就针对他的方向去捕捉一下能量的讯息是什么哈。好，来看一下，我再继续翻别的牌。好。他本身是个很有魅力的人哦，他本身是个很有魅力的人，然后他非常专注的喜欢你哈，他也被你的魅力所吸引。可是很奇妙的一件事情，因为圣杯皇后是倒着的，所以这边在讲一个他的魅力在你身上用不起来，也就是说，有些人也喜欢他哦，对他的感觉也不错哦，他算是一个受到蛮多人赞赏跟他条件也算不错的人哦，可是很奇妙的是，圣杯皇后在这边是倒着往你这边来的，那就表示什么？你应该算他的罩门吧，或是什么？就是他的魅力在你这边起不了作用哎。哦，在这份感情上的能量对称来说，他算弱势的，他是只是在你这个空间里算弱势哦，他不是跟所有人都是弱势哦。好，所以很奇妙了，但是。恶魔牌正向跟我讲一件很特别的事情是，其实你只是还没有看到他的魅力，不是说真正不是说他的魅力或他的条件跟他的优点在你身上用不起来，没有啊，这张牌强调了你们两个有勾住的能量哈，只是目前他在你这边没有发挥出来。那我有感觉到某一些很复杂的讯息挡在你们中间，让你没有办法完整的察觉到它。说，看一下。的确，你们两个还没有到达，比较有共识哈，能量比较有能够连接的位置，还没有，还不算有到达，还在蛮远的位置。即使你们现在的距离还蛮近的，可是你们心灵的位置跟你感受到他的好，感受到他的魅力的那个爆点还没有出来，是蛮远的。其实这个问题不在你这边，我觉得从这里看起来问题在他那里，他。应该要在这一份关系里面要做出某些改变，要做出一些突出的表现，能吸引到你。现在他好像跟其他喜欢你的人，或是你喜欢的人，就是他跟旁边的周围的朋友哈，你感情比较好的朋友的感觉，各方面都混在一起了。也就是说，你感觉不出来他有多特别喜欢你，你也感觉不出来。你也没有自己的回应，也没自己的感受，就像我刚刚前面一开始讲的，你给所有人的回应都差不多，所以他那边他其实有试着跟你互动，可是他感受不出来你喜欢他还是不喜欢他，感受不出来。这就像前面刚刚说的，你给出来的感觉都是有点没到点，或是不够力。哦，就是有种似有似无的感觉。我不知道你是故意的还是什么，可是我必须跟你说，即便你是很自然的表现出来，可是最近的这个能量都散布不出去。所以现在跟所有人，你跟所有人都有一种算暧昧不明吗？我觉得没有到暧昧不明，而是能量都没有被接住，你没有接触到别人，别人也没有接触到你。无论是你喜欢别人还是别人喜欢你，都差不多。现在这个能量算薄弱啦，可能还要再等一阵子，能量在比较聚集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比较好的表现哈。我再看看好了哈，来，我来看这个皇后的宝剑哈，的确，目前水能量的散布各方面，我都觉得被限制住了，没有很好的发挥哈。它都处在一种比较淡、比较温，没有什么侵略性哈。嗯嗯，我觉得现在这个时机哈，就像我刚前面讲，这爱情不管跟谁哈，即便这个很迷恋你的人，他再多的主动，好像成型的几率都不大。可是我跟你说，这边有看到这一个人，算是里面的人里面比较不会放弃的，其他人可能感觉上会淡掉。从这里其实我们要相信这一张牌了，你们底下有非常强的能量有连接到了，只是还没有发挥出来哈。所以就是时机上的问题。这里有在讲说，你们中间能量有很多东西还在整理中。
嗯，还在整理的，你的心内心看它是朦胧的、模糊的，不是很在意他所有的举动哦。那他出现在你附近的频率，我觉得不低耶。我一直有一种丰富的你们相处的画面，可是你那边都有一些比较冷冷的难以有比较好的反应的这样。那他那里也没有觉得很失望了哈。他好像也习惯了跟你的相处是这样，只是他内心对于你的喜欢哈，他没办法彰显，没办法具体的表现出来。他其实没有很具体的让你知道他喜欢你过。我觉得中间都有一层薄膜挡住了哈，然后有一些能量让一切的讯息都变得不明显哈。然后这里有感觉到现在情况很像什么？现在情况很像你有时候出去后会发现，诶，怎么下雨了？可是下一下子又没雨了，然后你走到某个地方的时候，又有一些雨进来，就很像是说那个雨在高空上乱飘乱洒的感觉。现在就是这个感觉，你把那个雨当成是情感，就有点乱洒乱洒，你都完全无法抓准现在那个雨是大还是小，还是从哪里来？那要不要带伞？要不要带伞？都搞不清楚的状况哈。好，没关系，我再往下看一下哈。现在你们的关系能量处在一种不太抓得准那是什么的状况啦。嗯，哈，好。不过这里讲的还不错哦，3张牌都是一个方向感的牌，3张都是方向型的牌哦。那如果搭配要去解释圣杯，不，宝剑皇后的话，刚刚是不是说宝剑皇后有一个她在整理期，她在整理说两个中间有些东西要整理完之后才会变得比较好嘛，对不对？那这边3张牌讲方向，表示说没错，他们现在整理这个是有方向的，中间这个能量整理完之后，你们确实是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交集哦，而且是往关系变好，然后有点小小的心愿达成。所以以他那边的心愿来说，就是可能要跟你更亲近一点，跟你更多认识，或是可以跟你交往看看。那你这边的心愿，可能你在期待说有一个适合你的人可以交往哈，理想中的人可以交往，然后有一份新的感情可以来。如果都是这个想法的话，那在这一份你们两个档案中间的一些能量被整理完之后，似乎就会往那边发展。因为它这里是一次3张牌在讲那个方向感哈，看到了路径哦，看到了心愿哦，然后走在对的路上，可是这个路要走一阵子，因为它是战车牌啦，它需要忍耐一下，需要忍耐一下。然后方向是对的哈，目标是能够掌握到的哈，会凯旋而归的哈，然后还带来一种心愿达成，然后还有一种跨越了新的分歧点的概念。所以这3张牌的组合比较像是说你再等一点时间哈。他也需要再等一点时间。那你们中间的能量，我觉得这个能量的转换不一定只是你们两个中间的能量，而且还有一些是你跟他的故事线、人生线，还有一些事情要先经历一下，然后心智上就有一些转换。我有感觉到眼神上的转换，所以大概在过不久或者过一阵子之后，你们的心境上面会有一些调整，然后眼神就会有所改变。等到那个时候，你可能就会比较容易看到他，然后他本身的一些内在的魅力也有所提升哦。也有所提升，那时候的契合度就会比较高，就会比较容易发现对方了啦。那它这个能量其实是有一个路径的哦，现在的，然后在未来一点点的哦，可以期待一下哈。我们再往下看，倒吊人牌在这个位置哈，算是你们关系的核心啦。一般来说，如果原始的倒吊人牌说，它会有一种正向的停止，或会有牺牲奉献，然后无法加减的。哦，它会集中在一个真空的状态里。可是，在逆向的时候，我就必须说，有一种徒劳的感觉。但是他现在讲的是现在的核心啦，也就是在提醒你说，前面讲的东西是没有错的。现在你们的状况跟能量是不好的，即使他在做更多的靠近你或什么，似乎你也没有感觉。即使你在这边再多做期待，去有一份新的爱情的话，其他旁边这些可能对你有感觉或喜欢你的人，或者这一个人，你都感觉不到。主要还是因为那个心哈，现在那个心的能量是贫乏的，是薄弱的，是角度是错的。现在看爱情的角度是错的，期待爱情的角度是错的，这个非常，我觉得非常难形容啦。我觉得它很难形容成的
状态是说，到底是什么样的事件？我只能用抽象的方式跟你形容说，现在你自己内心的爱情能量都是贫瘠的。虽然你可能很期待爱情，不然你不会来看这个嘛？你会想知道说最接近你的人、最迷恋的人是谁？可是其实你内心等到爱情最接近的时候，我看到的是一个贫瘠的感觉。那个贫瘠的感觉会让你觉得，即使很靠近了，但你也没有很想要立刻伸手去摘取。主要是因为内在的能量不够强，不够强的原因是因为没有接住的力量。或是对于你要接触什么样子的爱情没有信任感，以至于消磨掉一些期待感。我很难白话的讲，也就是如果要用最简单、最简单一句话讲，就是说，我本来想说你没有准备好，但是我觉得他换一个字，我觉得它变成是你还没有想要准备好，这是不一样的哦。心里有期待是期待，可是可能期待已久落空。很久之后，心里就会有一种没有想要准备好，反正有来再说的概念。现在会有这个概念，但是还不错的一件事情是，上面的能量告诉你说这一件事情的未来性会往好的方向发展。那你今天看到这张牌这组牌，然后我已经告诉你了，你心里就会开始燃起一些希望了。等一下应该就会开始有火能量的牌出现了。它出现之后，就是在告诉你说，慢慢的内在的那个生命力跟期待感就会有能量在催出了。因为后面已经是往走到好的方向来了。如果这是一个历程，这是一个顺序，你现在在这里，那它会变成这里，那要从这里走到哪里，需要一些火能量，那这个空隙就会有火能量推动你往前走了，懂吗？那这一个变数是在哪里？那就可能是因为我们看到这张牌心境上跟概念上是有所改变的。因为你脑袋或内心有一些意志了，这里帮你点醒到说现在的能量是贫瘠的，你就算对你喜欢的人或是喜欢你的人的反应，我觉得大家都互相没有接触到那一个重要的讯息。即便这个迷恋你的人，他现在有一种束手无措，他现在也不知道怎么去让你知道。我刚刚已经说了，其实他还没有很认真的把对你的喜欢表达出来，其实没有。这边都是断掉的啦。那这个不错啦，我觉得这个逆位牌反而打开了一些解方哈。来，我再把这个逆位牌补充一些多的讯息哈。9，好，这个停滞了哈，然后这里，嗯。就是说，它现在是说能量是非常贫瘠的，是因为有很多的水能量被土能量所稀释掉或是带走。主要国王在这里的概念是说，他在这里搭配的概念是说，为了往这里有一些好的能量下来，他已经先把你们之间或是你身上那些水能量，他先带走了。他先保护起来，因为好像现在的整个情况并不适合去乱把水能量或是情感乱表达，所以他把一些大部分的水能量在你这里先把它收起来。白话一点讲，就是让你对于表达情感这件事情，有一种不确定性，还有一种没有直觉，变得没那么有直觉。所以现在这一段时间会有一种有点小小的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的概念。不知道喜欢什么的概念然后想不通的概念，会有一些想不通的概念，主要是这里我觉得它保护了你往这里走去的一些能量，它带走了，它先运往这里让你使用所以这边变成一种很贫乏的状况。我是蛮意外圣杯国王在这里出现的啦，因为我觉得它跟它其实是一个相似的感觉但是因为皇后牌这里逆位的感觉，让我发现说，原来有一些东西应该在这一局，或是你现在应该得到的丰收的东西，好像跑掉了。那国王圣杯牌接住了，带走了，我就知道这个连续性，我就知道原来不见的东西、跑掉的东西是有一种未来性的能量把它带到后面。这个很难解释为什么会有这个，它有时候可能是你的现在的状况在达成了一个平衡。就是说，我们是用牌面来做一个拟人化的解释，可能有国王做了什么事，可能有皇后做了什么事，这样。那其实真正能量是可能是你内在的某一种能量的直觉，一种平衡上的自我的规律，或者自我的约束。约束了什么？就是你现在处在的这个环境，跟你自己的自我能量都算是一种比较萎靡的状况、停滞的状况。
然后让你对于情感的表达，现在表达的都不是很顺手，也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处在一种比较混乱的状态。那基于这种内心的调整，要平衡内心的一些能量，就知道说，好，那我们现在为了一种保护机制，所以我们不要让你随意的表达各种情感，就是说我喜欢谁就讲出来，不喜欢谁就讲出来，它让你变成一种比较难以去完整表达自己心境的一个状态，先让这一段时间度过，让你在这一个能量贫瘠的环境里面，先简简单单的度过，好，不要随便乱表达，或是随意的表达你对任何人的喜好，然后产生误会，或是随意的回应对你的人的对你喜欢的喜欢你的人的回应，这样让别人误会。因为现在所有的表达都不够实际，不够现实，不够内在的质量不够好，所以就尽量避免做很多事情哈。那我看到这个水能量往后面去了哈，所以只要这一段时间撑过或是度过完之后，后面就真的会比较好的状态了。那这也难怪这一个人会，我大概知道为什么这个人这么迷恋你了，因为他好像有一点完完全全抓不准你。可是我觉得他抓不准你，并不是因为他不了解你或什么，是因为你现在的能量散发出去的讯息真的太有一点支支吾吾的感觉。你现在可能不觉得，可是你现在可能不觉得，但是牌面上讲得很清楚，近期你附近的人好像都不太听得到你说话，会有这样子的感觉哦。你可以去回想一下，会不会你最近讲什么话，大家都没什么听，然后就讲别的事情，然后你提出什么意见，好像大家也没什么听，然后大家就用自己的意见，好像没有人很慎重去感觉你讲的话，好像会一些这就表示你现在的能量跟表达讯息都偏薄弱了。但还好，我看到一个时间点，我一直看到这里有一些时间缝隙是非常窄的啦，所以你差不多要进到这一个后面的啦。哦，这里我直接翻。然后爱情牌出，因为这个恋人牌出现，因为恋人牌这里有3组哈。好，这2张牌都说，你内在的那一个原本哈，现在比较贫瘠的能量哈，是现在已经差不多，我觉得到尾声了。因为后面已经开始在讲说，内在一些比较好的能量，像这个比较大的能量都开始起来了。因为它这里的牌阵是它要往上去的能量哈，所以往上去的能量都是一些比较有力量的。然后爱情牌、恋人牌又出现了哈，然后水能量又在这一个位置哈，在底下这个位置。我觉得他是被引入了到这边，我没有觉得，我翻开这张牌的时候，我其实没有觉得它是属于他的，我觉得它是属于在这更下面、更隐晦的牌阵的更边缘的位置哈。那这个翻出来之后，我就觉得他们是有所牵引的，所以这个水能量应该也是慢慢的爬升到比较好的位置。白话一点讲，就是你现在状况要有点否极泰来了啦，这个萎靡状态也要开始往上爬升了哈。这都是比较未来性的。如果这是现在的界限点的话，你可能还在这里，差不多要跨越了，要往这个方向走了。那这个水能量可能会变成某种动能哈，然后让你的整个情况会慢慢的变好。那这个时候你的魅力跟各方面就会恢复了，哦，你的人的样子各方面会变得比较清晰了。那这个喜欢你、迷恋你的人的时候，他大概比较能够找到一些诀窍去靠近你了，因为你现在散发出来的讯息比较清晰，就是说，他这就是很奇怪，同样一句话。在这个时间点就很难被吸收，可是在这个时间点就会很容易被吸收。你讲的任何一句话在这里都变得比较清晰，比较能够跑进其他人的耳朵里。好，希望你听得懂哈，它这里有点抽象了，我想应该不难啦。坦白说，就是你再忍耐一下，后面情况就要开始变好了。好，我再看一下哈，我看一下这个人了哈。我帮你看一下这个人，在这一个关卡之后跟你的相处状况哈。8了哈，8、3。他，我不是说他还是比较难去捉摸你，蛮难的。然后你可能会给他初期会给他几次的拒绝，或是给他一些冷眼哦。
就是说，简单来说，他可能不是你一开始所期待的那个样子的人，可是他会很努力。那今天这一局呢，我只能说后面的状况，他会跟你变得比较关系变得比较好，然后你会开始感受到他对于你的喜欢，然后也有一些追求的感觉，希望你能够认可他，或是发现他的优点，发现他，你也会开始会发现，可是你内心还是没有那么确定。我觉得没有那么确定，可是他会非常努力，他在你身上看到了某种光芒，他一定会慢慢的让你觉得他很好。可是我必须说，你还是要顺着你的心来反应哦，因为我现在没有看到你跟他的连接跟重叠性蛮好的，能量的吻合度跟契合度，我也没看到一种已经有交流的比较好的状况，我反而比较多的是他这边有某种作为会产生某种感动，所以你这边会有一些感觉，会处在一种比较被动的方式。但是我还是希望你要支持你自己的喜好跟你的感觉哦，不要我觉得这局他很有可能会做很多事情让你感动，然后你渐渐会喜欢他。但是我有发现你内在的能量有某种抗拒跟不合适跟不契合的状态，所以你还是要取决于你自己内心的感觉，但还是有一些破口是这个人的表现会越来越好，会越做越好，所以可能会在你心里慢慢加分，但实际上你内在有明确的明白，你们可能没那么适合，就看你的选择，因为看你要打断不让他再发挥了，还是再继续等待，看看他能不能发挥得更好。我对这张牌再翻一下。有希望啦，但是进度很慢。所谓的有希望是，他有希望让你喜欢他啦，你也会慢慢的有可能哦。我说的是有可能喜欢他，可是能量都还蛮小的，那个水能量都还蛮小的。因为我觉得有一个重点，他好像一直都还没有把握到，就是他好像还没有办法听到你内心的声音，就是你的喜怒哀乐会有一些低语，就是说他没有办法敏感到知道你内心真正需要的情境啊、话语啊东西的，所以他在节奏上或是频率上，其实跟你是不太对得到的。所以他如果要喜欢你，想跟你在一起，他其实还蛮辛苦的他要表现的很辛苦如果今天是他来看牌，我可能会劝退他，因为我觉得这对他来讲可能太辛苦了，应该还有更适合会更顺的人那基于这样子的情况的话，我觉得他应该当你的朋友，或是当你的不错的能够 support 你的或支持你的朋友，这个状态已经算蛮好的。但我看他这边的企图心因为这个牌出现的时候，他对你的喜欢的那个吸引力，他没有办法摆脱掉，所以他会很想要跟你交往看看。可是他必须要再更加努力比起喜欢其他人，我觉得喜欢你以这个配对来说，我觉得算蛮辛苦的啦。所以以你的角度，我觉得你目前应该可以看到是。遇到一个很喜欢你的人，但是你这边的感觉跟悸动，我觉得可能没有我想象中的强。我看到的我没有看到那个爆发型的啦。好，那这里这个恋人牌跟力量牌所代表的后来你们的相处来说，其实用恋人牌有点蛮危险的，因为它就只是一下子而已。就是说，它可能会零星的让你觉得他这个人还不错，可是持续力不强。所谓的持续力不强，就是说他可能会让你做一些让你感动到，可是持续力不强，就是你没有办法感动到去下一个决定，说好要跟他去交往，或是感动到让你觉得说哇这个人还不错，可以再继续看看，那个能量都不够强，所以他会是零星的让你感觉到好感，可是没办法凝聚成一个很有重量的东西在你心里。好，来再来看另外3张。5啊，这里讲了比较远的事了哈。这边可能是给你一个建议啦，我就把它讲出来哈，你看你要不要做选择哈。这个追求你的人，他必须要跟你相处蛮长一段时间之后才会比较有机会。他这里有说，你们的相处需要日积月累的产生某一种生活上的依赖感跟信任之后，你对他的感情感受才会处在一种比较健康的水能量才会起来。你看到他的时候，并不是只是看到他的好，你会看到他的在爱情上面能你的需求或是你的需要在他身上才会出现那
这个真的要到比较后面才有，可是是有机会的啦，对他来说是有机会的。那我觉得在这里的话，我觉得你可以先放着，因为这个人不会在你身边跑走啦，他不会在你身边跑走，他慢慢的会成为你蛮重要的朋友或什么，他最后也会有点退一步，变成你身边一个不错的朋友，因为他可能有点慢慢发现说，要到交往这个阶段可能还很远，或是有点难，可是他就不会完全离去，他会退成说，退成朋友跟你相处也不错，然后大概要到好。我觉得这里真的要到要累积到这些土能量出现，因为它这边都逆位啦，所以我觉得它这个不是说它立刻可以拿到，它都是一种很远啦，就是他所向往的跟你生活的那些紧密感或什么都还蛮远的，而且以目前来看是在迷雾中，就是看不到摸不到，所以我才说他需要慢慢走到那边的时候，这些东西才会慢慢的具体化成型啦。因为这些全部都是逆向的，水能量也是逆向的就只能说，他如果一直坚定的这个能量我不知道这个能量能持续多久因为它是土能量的一个连续，我不知道它能持续多久。如果它的能量持续的够久的话，它慢慢会延续出这样子的土能量，然后在一些跟你的相处跟细腻度中，发现一些小事情、小确幸或者小感情的累积之后，慢慢的你才能够回头看到它，对它会有一些比较新的感觉，那新的感觉才会比较堆积出爱情的能量了。但是真的这张牌。在我的时空概念里，它真的很远。就像如果你在这里，它这个可能要在这里这个小小的位置，那从这边走过来真的还蛮久的所以必须要让这个能量看能不能持续走到这边，然后再遇到这一区的能量看发挥。好，这是选择1号牌的朋友只能说你可能会获得一个 big fans 吧，但是也不错啦，你就当成就轻轻松松的跟这个人做朋友也不错啦那以牌面的时辰来说比较慢，但我必须说，其中有蛮多小感动会发生的，只是力道不强。但是我不知道后坐力强不强，因为这里面有讲到后坐力，但是力道不强会不会零星的力道加起来会变成一个大力道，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看到后面的后坐力跟反弹力，我反而只有看到一些比较薄弱的感情连结但是重点是一直没有断，一直没有断就会有机会好。那你期待看看选择1号牌的朋友，那就这样了那谢谢你来听祝福你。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选择第2号牌的朋友一样今天的题目是谁在深深迷恋着你然后我们来从5张牌的基底能量来看一下整个分布了那我会开始不依赖牌阵，然后我会遇到问题我就帮你发问翻牌发问。好，来第1张。我慢慢看一下这里来，我来看一下天使这里的讯息这一张。天使的讯息都蛮好的，他说你们目前处在一种非常和谐的状态非常和谐的状态之下，还有一些蛮好的契机在你们的2个人的关系下流动这个迷恋你的人，所以我想他除了迷恋你之外，他可能还有蛮好的机会，有机会跟你交往。因为今天这个题目，我们可能很容易找到你的大粉丝，然后会没有行动的。我们常常在暗恋或是迷恋的什么的，吸引到谁的这个题目上面，常常都找到的是粉丝，他没有办法有所行动。因为通常在这个题目上面来说，你的能量都会大于他们的。可是今天这个牌我必须要这样提醒的是，它非常特别，它也蛮好的，因为这一张牌里面所代表出来的那一个和谐性，跟我们2个能量的契合性、协和度是往爱情那边方向走的，只是它这边隐士牌在这边做一个基底，做一个包住你们2个人关系现状的一个泡泡的一个大标题啦。他的意思是说，能量是有机会，也调和的不错，你们能契合，可是你们还不够认识彼此，所以有可能是说，你们可能有初步的认识，应该是有初步的认识了，可是还没有再往下走。所以从这个角度跟这个顺序来看的时候，你们可能不是一开始遇到的时候就会
天雷勾动地火的那一种触发型的，你们是慢慢的挖掘彼此的好，慢慢的理解，慢慢的熟悉对方，才慢慢的欣赏到对方，有点日久生情，但也有一种只是挖矿的感觉啦。日久生情比较像是不知不觉，那这里比较像挖矿的感觉是你们是有意识的、有方向性的要去寻找对方的好，而且是一层一层的感受到彼此的优点或什么的。所以今天这一组呢，虽然是以迷恋来做开端，可是这一题比较像是你们的能量是契合的，互相吸引住了啦。不过还是要提醒一点这一题你的感受力会比他慢一些。我这边看到的是，他这边是比较微弱的、比较萎靡的，你这边算是一个定住的，完全没有在移动的，所以你感受到对他的感情或什么会比他晚很多。但是主要取决于在他对于你的表达跟对你的喜欢的节奏速度快不快，或是明不明显、具不具体，才会影响到速度。才会影响到速度。然后我再往这个牌再翻，因为还有一些东西可以找。我先把这放。好。骑士是，牌子也是不错它有一种不错的惊喜啦，跟未知感在后面会出现可是没有可是，然后你们两个的关系能量、火能量也开始起来，然后会慢慢的逐渐往一些比较好的关系前进，而且节奏也开始在加快了但你们的关系比较不是水能量那种触发型的，然后立刻就有感情，就往浪漫的方向走。你们的关系比较没有那么快就有浪漫的感觉，而是就像我刚刚讲的，要一点一点的挖掘，而且是有一点点高度理智的状态上去分析评断对方适不适合我。那他也是这样看你他虽然比较像是他先迷恋你，他的主动性比较多，可是他也是一点一点在确定自己对你的喜欢和你适不适合他，还有他适不适合你，都是处在一种比较高度的理智上。那底下有非常好的燃眉，比较好的生命力跟企图心跟向往，所以这段关系初期到可能要到交往前面是有非常强的耐性，可以慢慢发展、慢慢挖掘的。他不会知难而退，然后你也不会因为某些感受到的不合适或是。反正如果有一些负能量，并不会把你们两个这段关系吓退了。但是我必须说，以这个能量的节奏来说，再加上月亮牌，它这个前期要到试着交往这一段时间，观察期做朋友这一段时间有一点点长，因为他在一个迷雾中行走，还没找到方向。那这个路径我觉得很长，他这一张牌我觉得给的路径比较长，再加上隐士牌给的路径更长，所以这两相加的话，你们要到互相交往前面的探索期、认识期。有点长啦，几个月都有它有点像是一个学期的感觉因为你们两个互动频率跟相处频率、时间频率，我觉得没有非常高，都是偶然的。他会有一些主动性，想要去跟你见面，或是跟你约啦什么的，他有一些主动性，可是不是每次都成功，而且频率也没有特别高。他都是等到了时机对了，他觉得可以了，他才会主动去找你。他不会每个礼拜都找你2-3次，这样不会到这个程度。所以我觉得以这个节奏来说，他会持续有几个月都有可能，然后才会到感情比较密、比较有确定性的时候，就自然而然的提到说可能要不要试着交往或什么这些的。都不是现在，都还有一段时间然后呢？对啊，你看这一段，你们两个人的内在能量都是属于高度的理智啦。前面这观察期真的很强。我觉得以这张牌来做的提示来说，宝剑三做的提示来说，它应该是在说你们两个对于感情都有一种守备状态、戒备状态，不要再让以前的坏事再重新发生的一种预防性的状态，所以你们会对前面这个观察期会用这么高度的理智来慢慢来，不会一下一触即发的就答应了。你们两个现在的人格都是只要有人立刻提出要不要交往，你都会退回说没有啊，我还没有足够认识你啊，会先有一种交朋友的状态，先拉扯一阵子之后再确定要不要交往。现在的状态都有，因为这张牌有定义了你们两个内在的本质上的人格啦。尤其你们现在又是两个都是这样想的，
所以前面这个节奏会更慢，然后加上这里是宝剑骑士嘛，你们要往你们那一个最适合的核心、最美的核心、最浪漫的核心跟最浪漫的那个点，也就是确定可以交往的那个点来说，它是用骑士牌来说，是有在往那边走，是有在往那边走，但是虽然宝剑骑士是一种奔驰的状态，这是一种奔驰的状态，可是我觉得被这两张牌有点减速了。虽然是有奔驰的状态，它其实有比我想象中的再快一点，可能不会到几个月，可能时间会减半吧，因为它这个是属于一种奔驰状态，但这里的加速度跟这里的拖慢速度正在互相抵消，所以我还是支持会有几个月的时间。前面那个相处会有几个月的时间，因为这一个如果这里不是出现宝剑三，是出现一些火能量或水能量的，我就会觉得这一个骑士牌的加速度会完全有能量了。可是因为它本身又是逆向牌，然后又配合到这个，我觉得减速，这一匹马没有跑得非常快，它也没有尽心尽力往那里跑了，因为其中有蛮多的不确定性，所以跑得有一点自我怀疑，所以那要解决这个自我怀疑，就必须要比较长的时间去观察。好。好，那你说这一个权杖骑士的能量没有去吗？因为权杖骑士的能量它不太算是奔驰的啦，它比较算是说他找到了那个方向了，然后知道自己有耐心、有好奇心、有生命力，可以慢慢走去都没有关系哦。它的奔驰性跟它的那一匹马的感觉比较不太像是真的跑起来啦，它比较像是一种起步，马才刚把那两只脚抬起来，要开始走了，一种方向感的方向性的，然后再慢慢的往前走。然后这一张牌又不是我刚刚所要在牌阵上面的主牌，它是用来诠释一下它这里的概念，所以它本来的动力就没有它这里多。真正的一些动力跟冲刺感这边会比较多但是拖慢了一下，我就觉得没有那么快。来，你再看一下这里。哎呦，是难得，我觉得这宝剑只是加重了你们前面的那个观察期跟理解对方的时间长度跟细致度了。这就不用特别解释，反而是这个圣杯一的出现，我觉得，你们在前面探索相处期的时候的感情能量累积的速度非常之慢。就是说要去定义你们两个是不是真的互相喜欢这一件事情，感受力偏弱在你们确定可能要试着交往前，只要提到是不是别人如果说，你们两个是不是在交往，是不是在一起，这种概念你们两个都会立刻否认。他虽然是很迷恋你，可是他的宝剑能量跟你一样都蛮强的，必须要先确定一下彼此是否适合自己之后再说。你们两个的前面这一期关系真正的核心重点，你们的交流互动重点都在于探索彼此内心真正的价值，跟你是我的什么角色，我是你的什么角色，我对你重不重要，我对你适不适合，我对你有影响力吗？我能帮助你吗？我跟你在一起会不会浪费你时间吗？都是这种理智的考虑，前面都在探索这些东西。因为一开始我们是用隐士牌来当底子啊，不要忘了这个内心的探索价值性是非常强力的定在那里，这是你们两个关系起步的核心，所以这个东西要先确定很完整之后，才有可能进到爱情那一个部分啦。才会直接进到爱情那个部分。好，这个我再看一下。我来帮你看一下这匹马到底怎么跑的。
我觉得他在散步，他处于一种比较散步的状态哈。因为这一匹马看的方向比较像是看着天空，没有看着前面哈。他有点安心的，慢慢的往前走，因为他知道他只要看着天空，看着他有点像是说看着北极星走，他就知道对的方向，他不需要冲刺，他慢慢走就会走到那个位置。他感觉得到，他反正慢慢走就会走，自始至终就会走到他想要那个位置，所以他可以好好欣赏的星空。只要知道不会遗失了北极星那个方向感之后，他就能够走到，是这个概念。所以即使旁边的人或什么告诉这一匹马说快点加速了，可以往前走，他也听不太到。就是这个骑士也没有那个心加速啦，那方向各方面是准确的。那为什么是这样子？然后我们用白话一点讲，就是说你们两个人相处的理智已经在一开始就已经定义确定说，只要慢慢相处下去，慢慢的理解对方的概念或什么，就算没有在一起，也会成为不错的朋友，因为你们的选项有变得比较多，因为两个人相处的感觉是蛮好的感觉相处是蛮好的，没有一定要变成什么关系，但是有一定要变成更好的关系。你懂这两个差别是不一样的，更好的朋友关系，更好的恋人关系，或是更好的倾听内在心事的关系都 OK， 反正都只要是比现在更好就 OK 就可以了，这是你们的相有共识的向往。所以最后会不会变成恋人，会不会变成 best friend， 或者变成 lovers， 那都没关系在现在这个状态行走的概念上是这样，因为记得内心你们彼此在内心是成为人生中什么样的重要角色，是什么样的价值，目前来说在确定要交往之前来说才是真正的核心了这个等一下可能应该会一直重复讲，因为他这个讯息一直影响着我大致上是这里是这样来看这个8我先讲8，这个8就是像我刚前面讲的，你们两个内在有一种互相认可跟确定性，确定说反正我们一定会走到那一个点的。这个牌是在告诉你说，你们都相信说，只要这个相处好好的细致相处，好好的了解彼此，后面一定会有蛮好的收获的。那个收获也没有特定的期待，可是知道说绝对不会失去什么啦，绝对不会失去什么。你们内在有这个共识那至于这个权杖1。权杖1真的比较像是我觉得你们的感情关系感情状态，就像这里的那个圣杯1一样虽然这么多复杂的牌，是我们要讲及的重点的牌权杖1跟这圣杯1的出现都在讲未来，你们跨过了那一个前面探索彼此的朋友关系之后，进到了下一阶，有点像是进入开始要交往之前，这两股能量都会起来，水能量跟火能量属于比较爱情要使用的能量就会开始慢慢的起来，所以才会出现这么比较弱的跟初期的，因为而且又是放在比较后面，表示现在是没有的，现在也用不到，所以它要在后面会产生一种新的关系，你们对彼此会有一种新的感情的概念，然后相处会有一种新的能量，会有新的方式，你会走出自己新的路，会有一种两个人在一起的路跟你们只是自己一个人的不太一样这是比较未来性的啦好，目前这5章的解释就差不多是这样，先做一个小小的结论就是说我觉得你们应该还不算真的有很熟悉有认识，但是好像差不多要开始了，要开始变得比较熟了。那你们开始变得比较熟，到要确定关系这一段路，我觉得要走好几个月。就像我刚刚讲的，要一个学期。我刚刚这样看，我还是觉得大概是这个程度。那不是1年应该是半个学期吧，上学期或下学期这种概念。然后你们会对彼此的重要性有建立起来，因为那个宝剑能量非常多土宝剑能量都有很多，然后你们会确定彼此在彼此的人生中是什么样子的重要性，这是你们前期确定关系前很重要的一个任务，跟你们想要知道的事，你们自己内在就会非常渴望知道。等到开始确定了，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
就觉得说好，我们现在是开始交往，会把它讲出来，还是不会就慢慢变成要交往。但是至少这一个关系要开始转变的时候，水能量跟火能量会跑出来，就是对彼此的感觉会开始有点不同啦，然后对待彼此的方法也会有点不同啦。从那个时候开始，你们的关系就可能不是朋友了，就可能会是在交往状态开始。但是它这里有一个风险或者有一个缺点是，你们两个要从比较理智的状态变成比较浪漫的状态，比较视频状态，可能也是要一段时间。所以前面会有一种关系转换的适应期，那这个可能从目前的牌来看，你们要进入一种非常像甜蜜爱人的浪漫状态，没有那么快，还是需要慢慢的往前进行的。好，这是你们的，因为水能量起来的真的太慢了啦。哦，没关系，我再往后看，因为还有东西。来，我再翻哦。这牌真是。来，然后还有3张，我先放着。好，这个我已经有知道问的问题了，所以先放着。我先看这个，我要看一下你们两个中间还有一些什么事情，在这一个感情交换感情扬升的那个交换处里面有什么特别的哈？的确跟我刚刚前面说的一样哈，你们刚开始要转换成朋友变成恋人，试着交往这一个状态里面的时候，会确实有一个适应期哈，因为钱币5出来了哈，在那一个关卡里会变成是一道墙，它这道墙呢，感觉就是说你们关系要有所突破啦，所以他一开始给的能量只有这样，因为他并没有一个很强的丰沛的能量让你们直接进入恋人关系哈，所以中间你们会有一个突破期，关系转换的突破期哈，可是还好哈，有圣杯皇后在这边做支持啦，所以应该不会花很多时间啦哈，你们内在的那个水能量就会被提升起来了。这个只是一个影子，我好看到这2个只是一个影子，就是要开始了。然后后面圣杯皇后就出来了哈，然后战车牌也出来了。战车牌比较像是说这个路径是对的，然后会越来越好哦，只是他没办法那么快速的走路有一些蹒跚啦，就是会走到对的路，会走到对的关系，可是就是没有那么快啦。哈，这2张牌有在讲你们从朋友转换成爱情这段时间的时候，是需要突破，路不好走哦。我觉得他这个不好走，主要是那个适应哦，那个适应期有在哦，但还好是圣杯皇后在下面做支持啦，所以也没那么难啦，也没那么难，你们很快就能够宣泄表达对彼此的感情上的喜欢啦，尤其他那边，因为他对你开始对你来说是迷恋的，然后你是慢慢的发现他的好的，所以你是比较被动或是比较晚成型的，他是早就已经蓄积好的，所以等到这个关卡开始变成交往状态的时候，他的水能量会先宣泄的更快，然后会成为一种保护的泡泡，保护着你们你们两个的关系在慢慢的进行。那我这样子看下来，我发现这2个开始的这个能量应该比较多的是偏向于你的，你才会慢慢的才会有那个情愫出来。那他只是终于找到时机把它表达出来了哈。好，希望你听得懂哈。那可能就是要几个月，反正简单来说就是可能要几个月之后，我们的关系才会渐渐的变得比较像是有走向恋人的关系啦。那这个关系其实要有点感谢他哈，一开始就处在一种非常迷恋的状态，所以他有点在坚持你们的关系要有一个频率保持在一个高的频率，然后互动要多，然后你才会在渐渐初期的时候，对于他的主动性，你才会开始产生一些对他的好奇心，才会有这些宝剑能量跟土能量的发挥起来，就是你开始有好奇跟有兴趣去探索他内在的好，跟你们2个是否有机会在一起，会发现一些彼此的重要性跟价值啦。好，就是前面简单来说，就是前面的考试期要考很久啦。好。验证期要验证蛮久的啦，但是并不是因为你这边单一的想要这样，没有，其实他自己也有啦。哈，他虽然很喜欢你什么的，可是他也对于感情的慎重感也是非常强调的。像这一个哈，也算是一种对感情上有蛮强的自制力的啦，有蛮强的自制力的。因为你看后面的那个圣杯皇后要到这么后面才出来，表示他前面其实对你的水能量，他也把它控制得很好哈。
他也算是有某种责任感了，他不想要直接变成是对你的喜欢一直都用一种不够理性的方式去表达，只是希望你也能够回馈给他，也能够喜欢给他。他觉得这样的方法不好，他觉得应该要给你一些空间，然后让你有时间去理解他的好，那他也可以借由这个时间理解你的好，然后两个到了某个默契的点的时候再在一起就好了啦，就好了。好，来这3张。好哈，他这边这3张算是比较一些提醒牌跟建议牌啦。他在说你们两个在一起初期的时候，开始有爱情能量开始初期的时候，常常会有一闪而逝的感觉，就是好像两个人对爱情的定义或是那个浪漫的感觉不太能够抓住，但这个只是初期，他让你慢慢的感觉到说，其实差不多到你们两个会有一种进阶的状态。什么时候开始，你们会对彼此的喜欢比较开始像是在累积爱情能量？是你们开始有想要为对方牺牲一些事情，或是为对方付出一些事情，或譬如说牺牲自己的时间，多陪对方，这种自我的牺牲会比较多，或是会开始观察到对方有没有什么需求你能够帮忙的，都是一些无回报的这种概念开始出来的时候，那表示你们的爱情能量开始比较往一些爱情的正能量那边去累积了，它就比较偏离是朋友的关系，因为它会有一种紧张感。在意感，会有点在乎这一个人的存在，因为它变成说两个人的关系会开始有点重叠了。打个比方啦，就是说，如果你们平常都会在固定时间聊天，讯息聊天也 OK，可是他在那个时间里突然不见2个小时，你就会开始紧张了。通常有客户都有这个概念的时候，就表示说你对他的感觉已经不是在朋友了，会比较多的是在爱情上面了。好，那就表示你们的关系已经开始往那边开始进行了，这是那个关键点的提示哈。那这边也在提示说，你也应该要开始试着，后来如果后面感觉到对彼此对他感觉比较好的时候，你也应该开始去试着做这一件事情。啊，这些提醒都会在你们朋友转换成恋人的这一个转换期里面会发生，所以这边做了那一个时期的提醒啦，就是可能你也要主动性的去为对方多做一些跟朋友比较不一样的事情来去增加彼此的感觉，那他的回馈蛮强的，他的回馈都比较像是你做了多少，他会回馈个2-3倍给你。毕竟他一开始是先迷恋你的，他有一个忍住还没有爆发的水能量，后面才慢慢的持续出现。主要是因为他对于你的认同跟认定，还有你们的共识产生之后，那个安全感出来之后，他那个栓才能够打开。好，大致上是这样了哈。通常讯息很快的时候，我都会讲；讯息很多的时候，明确的时候我会讲蛮快的。那我再看一下，应该是没有什么其他的了。就这个讯息就差不多是这样哈。好，还有一点点时间，我来看一下你们2个人相遇的一些情况哈。这2张是看为何能量有什么任务让你们相遇哈，然后这一个是看。如果以比较故事性来说，你们会是彼此的什么角色哈？这个就不用逆位，这个只看能量。好，其实你们2个相遇，是因为你们生活的概念很像哦，都是寻求在一种理智跟稳定的状态。所以你们2个如果后面真的生活在一起的时候，其实很多东西都蛮契合的。生活的方式、时间的节奏、生活的规律、自制力哈，然后金钱的态度，然后理解世界的方法角度，还有你们的兴趣，其实都还蛮接近的。好，你们会在一种比较有规律、比较有秩序的状态相处下，培养更多的水能量跟火能量，也就是说会培养更多的你们的小甜蜜跟浪漫啦。这是你们2个契合的模式哈。那这里你们的角是6跟7，简单来说就是你们能够增添彼此对于生存和生活这一个安定感啦。你们2个其实你们2个因为2个状态都是非常，我不能说你们的状态是很稳定啦，只是说你们2个相遇的时候，你们是非常要求稳定的。可是从这边看起来，就是说你们内在情绪，其实你们知道自己其实是没那么稳定的。可是你们对于长期的自我要求跟训练，还是习惯上，已经累积出希望生活上
一切都要处在一种非常稳定的状态。这一件事情在你们两个相遇跟很接近的时候就已经达到非常高的共识了。哦，那从这边看起来，我必须提醒一点哦，你们两个相处的时候，那一种甜蜜浪漫的质量其实不够高，会有一种单一性，好像他有可能想要去营造什么特别浪漫的气氛，让你这边常常会感觉不到。相反的，你也有可能会这样，所以你们的两个人对浪漫的共识比较不够，这可能是你们两个最后相处的时候要多制造一点甜蜜的小事情啦。可能平常没有任何节日或什么，就会互送一些喜欢的东西，或是给一些小惊喜来去创造一些特别的水能量的惊喜。好，要去补足那个水能量不够的那个缝隙。再来，这个补水能量的缝隙补起来的时候，火能量的好奇心跟动能才会有地方去使用。不然你们之间也的火能量，其实我也觉得也不够。这火能量跟水能量不够的，就会变成说你们的生活会变得比较没有情绪的起伏，会变得有一点淡，会有点太平淡。好，这是可能挑三拣四讲出来的一个小缺点了哈。所以你可以注意一下哈。如果这个人真的出现的时候，你可以记得这里面的话，然后来做调整。那做一个小结，就是在喜欢你的人里面，应该有一个蛮适合你的人啦哈。所以，可是他一个特点是，他其实是一个蛮理智的，然后情绪还蛮稳定的人哈，你可以注意一下。好，这就是选择2号牌的朋友哈，那希望给你一些方向感哈，然后谢谢你来听哦，祝福你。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第3号牌的朋友哈。好，今天一样题目是谁在深深迷恋你？好，我们一样从5张牌基底来做一个发展，然后我们在遇到题目的时候就抽牌来问哈，更加的随机性哈，不要被受限于牌阵。好，来第一组，第一张哈，好，这个来看哈，来2张天使卡来看一下一些方向性的能量哈。好，看一下哈。他其实我这边看到他其实跟你有一个比较淡的关系哦，没有说很熟，但比较淡的关系。然后你们每次相处应该都还蛮融洽的耶。好，我看到一个不错的水能量在里面做你们的关系上的，你们应该算是交集没那么深的朋友。好，然后应该说你们互动也没有非常频繁，但是每次互动都开开心心的，能量还不错。你对这个人的感觉，如果已经知道是谁的话，你对他的感觉其实还蛮不错的哦，感觉是好的。但是他还蛮聪明的，他没有把对你的喜欢表达出来，因为我这边没有看到你接收到的水能量，这边所出现的水能量都是在他自己内心被一个水能量包裹起来，所以他把他对你的喜欢其实有点藏起来哈。那我不确定他有没有方向性是要往跟你交往的状态了，还是一直保持着这个状态？因为以今天这个题目哈，迷恋啊、暗恋啊，你吸引到谁啊？这都很容易变成我们抓到的是一个非常大的粉丝，所以我们还是要看他有没有那一个方向性、渴望、企图心、野心，最后要跟你在一起哈的这个能量。目前这里看起来还是属于一种他守住了，没有把它表达出来。因为通常这个能量来说，都是你的能量比较大，它能量比较小。对于这种能量的大小比来说，通常小的那一方都比较不会有一个比较激进型或者突破型的表达啦，除非是一种对等能量哈，因为它那边会有一种自信，它会比较多的表达会往前。没关系，我再来看一下哈，我直接看他有没有这一个企图心了哈，有没有想要。我说的想要在一起是都会有，我的意思是说他有些想成为具体的动作的渴望了哈。目前看起来是没有，他还在锁在一种安定的状态。他现在他有想过，但他觉得他会搞砸。那
他现在觉得还是安安静静待在你旁边看你就好了哈，跟你保持一个不错的关系就好，而且是淡淡的关系。他甚至有一点点封闭自己，或是让自己不要去特别去想说要不要跟你在一起这件事情，因为他自己可能有点接不住，他也不知道怎么办，然后他也有可能会觉得自己会露出马脚被你发现，所以他在你身边一直处在一种感觉是跟你一个平平淡淡交朋友的感觉而已。但其实如果你把你的敏感放大、共感放大，你会发现一直有人在偷看你的感觉，就是他。因为我一直看到这一个偷看的讯息、偷看的画面，一直出现在你们附近，所以，你可以等看看。我觉得它内在有一个很细、很细、很细的水能量在蓄积，可是因为这个细的程度都还比一滴水还来得少的话，可能这个累积水能量的速度真的还蛮慢的。好，那我们再往下看就好了。宝剑一这组牌的土能量一直出现在一种无法往前的安全感的状态里，连这个骑士都是逆向的话，那就表示他对你的行动跟表达可能都已经锁住了，不会表达的这么清晰那宝剑一又出现了，他甚至连你会洞察他有这份心意跟这个感情的存在感，他都把它藏起来，藏得非常隐秘的。连最小值都不给你，所以最小值都不给你，就是他有理智的约束，他对于你的感情的表达，他真的是处在一种非常默默的喜欢你的状态里。而且他也习惯了这个状态了。这个我对这个另外再翻看一下。不是这组 ，sorry。是这个3他一直把自己藏在你的其他朋友里面。他一直处在一种捕话的状态，就是说他不会跟你主动开话题聊天，他都是用一种附和型的，隐藏在你跟你的朋友之间，所以你的概念上你会一直觉得他是谁的朋友，然后常常会出现，就这样而已。他藏得非常好那以他的角度来说，他觉得啦，跟你的关系有慢慢的变好，有比较多的话题可以聊，有比较多的话可以聊天就好了。他甚至没有觉得你一定要觉得他很重要。以他的眼神跟他的角度来讲，他觉得他只要很多机会能够看到你在就好了。他对于你的想要占有的、渴望的、侵略性这些东西，他都没有出现呢，都没有出现，这个动力都没有。我不觉得他是自卑啦，我是觉得他把这个角色一开始就设定的蛮好的那从这里我就会比较想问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他开口跟你在一起的话，你们的能量是适合的吗？如果是适合的话，为什么他都没有感觉到这一个点，然后做一些主动性我就先直接来问说，这个能量上是适合的吗？以这3张牌来说，我觉得，这不是适不适合的问题，而是他没有那个渴望，他没有那个渴望，所以即便你们能量是适合的，也没有要让你知道，也没有要拿出来用，也没有要配对，也没有要契合，也没有要吻合，就没有这个意念，就没有那个过程，没有那个结果。那他对于爱情的方向感，他对于爱情的渴望，他所想要的爱情，他没有希望在你身上成真，所以他在你这个方向来说，他是把它设定在每次看到你都让他觉得有一种舒服疗愈的感觉就够了，就够了，停在一种非常远的迷恋状态。那
国王牌在这边已经完全定义了他对你的感觉的一种自制能力非常强，所以你要知道是谁喜欢你，或者找到他，或是你知道是谁了，你就算问他你都会得到一个否定的答案，不承认的答案，因为他已经约束的非常高级、非常明确了。那有破口吗？有机会，他有机会会表达出来吗？这个又让我有点好奇。2张就好了哈。7啊，没有没有哈，这里没有。他把对于我跟你说，他有在想象哦，跟你在一起或者什么的快乐在一起什么的，他有想象，然后他把它置入在哪里？他把它置入在一种梦境里。他觉得只要做梦，平常做梦的时候有梦到你，有一起开心出去玩，这样就好了。这是他觉得最多的，他觉得这样已经可以了，不需要有什么特别的主动性。所以我从这边从他的眼光看到一件事情是，他觉得你们两个是不可能在一起的啦。这边是没有看到说条件上或什么，即使我刚问能量上的话都没有答案哦。就是他这里不是在讲条件上或什么，是他的概念上就已经觉得不会在一起了啦。好，不会在一起，他已经知道了。好，并不是他故意这样，是他已经知道了。哦，所以的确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们找到了一个你的大粉丝这样哦。那我们等一下再看其他的哈。因为这边还可以看到什么啦，就是说你们后面的关系的发展啦，哈，什么之类的。来这里哈，这张还没讲哈，这张骑士牌就是你们的发展就到这里啦，不会有太多明显的。来，我要看的是你们后来相处的，我要问这个哈，我又想要找一个题目问，就是说你们后面关系会不会有到了一个分界点、分歧点之后，就会有一个新的进展，或会有一个新的发展？因为其实他不会，因为他这个关系如果他一直持续会出现在你面前，而且他有他的唯一的主动性就是要常常出现在你面前，因为他想看到你。好，那会不会因为这个时间往下累积堆积，他内在的那个心境跟期待感，会不会就在某一个爆点就跑出来了，会产生一个分界点，然后他跨越之后，对你就会有一些主动性跟感情的追求了呢？我要问的问题是这个哈。5哈，没有，是有。老实说，是有那一条路径，是有那一条可能会发生这件事情的路径，可是被堵死了。他最后会走到那个路径的，如果他真的有这样向往，他走到那路径，他会找到的是一面墙，一面墙。然后，岛见国王会告诉他一个非常理智的答案，就是不可能啦。好，所以这边在讲的是说，即使他现在有一个跟你相处久了，然后他心情上突然有一个转变，就觉得说他也想要有可能可以跟你在一起，所以他想要试着让你知道他喜欢你。如果他这个念头后来跑起来了，他就会走进这个路径上，就是他会想要试着接近你，了解你，然后试着看看有没有机会表达他对你的好。可是当他越来越接近你的时候，他会发现前面是一堵墙，然后他内在会再更提醒他说不可能啊，不会发生，没有不会有结果啦。我一直没有去看他为什么是这样想的，因为我怕我往下翻的时候，是因为他觉得他自己配不上你，或是他整个条件他就觉得你不会喜欢他这类的，我不想往那里翻。我只能说，在某些概念上跟能量上来说，他觉得他不适合你啦。好，只能这样讲。那通常到这边的话，其实这组牌已经看完了，但是我还是想要看一些关系上，就是你们两个如果是朋友关系上的话，他会是什么样的发展，然后是有什么，然后再挖掘一下新的他的内在的一些思维，然后我们往下翻呢，其实也是算一种看看别人的故事情况是发展成怎样了，然后我们会
从他这种角度去知道说，其实我们旁边有一些蛮珍惜我们的人，我们要怎么对待他哈？其实这里就已经找到一个答案，第一个答案就是你身边有一个蛮珍惜你的人啦，站得比较远，应该说有事情的时候，我大概知道一个点了，有事情的时候他会支持你，可是他不一定会让你知道是他哈。那从这2张牌来看的话，我跟你说，他确实是混在你的朋友圈里面，然后有默默的支持你哈，然后有默默的帮助你，会在默默的会说你的好话哈。然后如果你有一些好事或什么时候，他也会一起去庆祝，他也会为你高兴哈。那反正他就是你的大粉丝啦，有一种像是铁粉的，有一种铁粉的状态里啦。也因为他是用这个角度来看着你，所以我觉得他心里就是打定主意，觉得说不可能跟你在一起的。因为他把你放在比较高远的位置，比较更强的位置。可是，我本来想说，事实上也有可能你的能量各方面都超越他太多了。这个是他内在的直觉可能知道的。那我们把这个换成一个题目了哈。我们尽量挖他的心态，让你理解一个喜欢你的人的心态也不错哈。来，那在能量上哈，他是不是能量上他真的小你很多，所以他一开始就有一些自觉，知道说自己是不适合你的哈，他没办法接住你是否是这个？这边我看到一件事情哈，他其实在某一些他内在的心情上来说，他其实没有渴望一段新的爱情。他其实没有渴望一段新的爱情，他可能在爱情上面他放得非常冷淡，他也没有想要再挑战。如果有新的爱情，或是他有自己的追求者出现的时候，他其实会有一种排斥的状况，他其实对爱情有一种恐惧了。所以他对你的喜欢来说，在很早就已经把它设定成是对你的那一种喜欢，而不是爱情上的喜欢。在他心理上，他把对你的喜欢也放成是另外一种寄托啦。所以他喜欢看着旁边的人有交往或什么，他其实对自己。对于恋爱这一个成分跟这个渴望这个项目这个方向，他其实对自己没有那么多的渴望。那至于能量上，他是不是比你弱？这些没有觉得他的能量比你弱，他能量在某方面来说是蛮强的，只是对上你之后，他的能量跟各方面可能就跟你的不是那么合适。但是我一直在这边看下来，我觉得不是合不合适的问题，是我觉得他内心有一些东西，让他对于跟你。会不会有恋情这一个概念？他早就已经把它抹去跟否定掉了。所以我们在翻这张牌的时候，我在这里看到一点点小讯息是，他对于要产生一段新的恋情这一件事情，他其实内在没有什么很大的渴望。他可能也不想再触碰。我比如说，他有可能也不想再触碰他觉得跟其他人的关系蛮友好的就可以了因为这里都有嘛，这里，所以他蛮甘愿躲在。一个朋友圈里面成为一种隐形，你知道吗？就是他在你的朋友圈里面躲在你的朋友圈里面成为其中一个朋友就好了。他有一种很强的配角概念啦，他有一种很强的配角概念。好，这个 OK 哈，来我来看一下哈，来帮你看一下这个人出现在你人生里面有什么重要的。他是什么样重要的角色了等等其实还有一些东西可以翻，我用另外一组牌来翻好了。看一下他我先翻3张牌来看一下，这个人在你人生里面出现的话，他是哪一种正能量的角度啦，在人生出现然后让你可以珍惜一下旁边有一个这样子的人虽然也许你不知道是谁，但是这个角度可能会让你比较善待于你旁边的朋友好，先看这3张，这个就没有逆位，然后我就看一下5 6。这3张牌我在找的是说，如果它是以一个正能量的方式出现在你的人生里，它代表着什么？它有什么含义？他这边讲说，他确实只是一个远远在看着你的人啦，他其实对你的人生没办法起什么大作用。可是当你如果有一天
有一个时刻走到比较低潮的时候，需要有一种像老朋友的了解你的人来跟你对话，来安慰你，帮你找到方向的话，他就会出现，而且他有这个能量，因为他在你附近已经看你很久了，他其实在某个角度来说，他非常了解你，所以他有看过你的人生的比较高峰，也看过你的低谷，他会经历或旁边旁观到你很多的事情，所以他其实是在默默的关心你，守卫着你的。虽然他没有一些具体实质的对你的帮忙，可是他其实有在影响他旁边的朋友，说去帮你一些忙或是什么的。可是旁敲侧击的让你觉得比较舒服，有点像是隐形的保卫者的状态有出现，只是你很难察觉到他，因为这3张牌定义了他在你人生的角色，他离你非常远啦。他有点像是一种卡通，就是长腿叔叔，一直觉得说有人在帮助他，可是他从来没有见过长腿叔叔的感觉。哦，好像有人一直在默默的支援你，可是你都不知道是谁。你有感觉到实质的幸运，好像你有一些事情要发生的时候，总是能化险为夷或什么的。哦，那就是他的这个能量在默默的祝福你，希望你变得更好的正能量一直在那边分散传达给你，影响你的能量磁场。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有的时候身边会有这样子的人的时候，因为他对你的感受或什么的，给了蛮多的善意，会传达到你这边，然后在你的空间，你跟能量就有一种善循环，所以你常常会觉得说，为什么常常有一些很多人会帮助你，然后很多事情都很顺，也不会什么很大的坏事情发生，并不是因为他的出现有实质对你的帮忙，而是他的善能量一直往你这边涌来，所以你才会觉得很多事情会变得蛮顺的，蛮顺的，尤其在这个小空间里，就大家这个小小的朋友的圈子里面，他一直默默的用一些比较善意的眼神。能量注入到你这个方向去所以在很多时候你可能会感受到一些温暖，跟很容易感受到快乐啦。就是因为有它这样子的能量一直在你附近做循环来，我再看一下还有这个，来这2张来看一下相遇的目的跟这2张它是一种它的感觉比较像是一种，你偶尔到海边的时候会喜欢听到海浪的声音，对不对？你会觉得那个海浪的声音很舒适，那是因为有月亮的潮汐的关系它就很像是那种产生那一种潮汐的月亮力量、隐形的力量、潜在的力量、隐晦的力量，然后有时能带给你一些平静。所以它附和了这张牌所带来的概念。我觉得他这里有在讲一个未来的任务。这个人可能在未来你某些低谷或是某些需要朋友的时候，他会浮现出来。他现在一直待在你附近，一直在你旁边你环绕，是某一种直觉上，他觉得你有一天会在某些重要的时刻，他必须要跳出来帮助你，他必须要跳出来给你安慰。他有这个直觉这2副牌都有这个感觉而且它确实有可能会变成你意外中有一个不是那么熟的朋友，竟然这么了解你，在未来的某一个重要的时刻，他才会跑出来。但是他对你的渴望没有出现，他只是觉得这是他的任务。他明白你会有一些死胡同，或是一些死角，或是一些人生的找不到方向感的时刻会出现。可是那个时候，他反而比你更理解怎么把你带出来，怎么把你引出来。所以我才说，我刚刚在看说你们俩能量是不是一大一小，我才说没有，他的能量其实不小，他的能量其实跟你差不多也蛮大的，只是他已经做好选择，是成为你人生中的另外一个比较配角的角色。所以在这边看得出来，他还是会在某一些重要的时刻会出现，可能会有1次或2次，可是要在比较未来的时候。那这边有看得出来，他会保护你啦，他会在很重要的时候给你心灵上的保护啦。因为我们看的牌是走精神面的，我在翻也是走精神面的，所以他对于你的保护应该就是所谓的精神上的保护啦。所以我也看到说他会用他的故事。他这边有一个概念是，他有跟你有类似的故事，只是你现在不知道。可是那个类似的故事是你未来会发生的，可是它已经发生了。所以到未来某个时间点的时候，他会把他的故事的经验跟结果和心得告诉你的时候，对你来说会有非常大的帮助。这是在未来的。那他其实现在并没有办法有那么具体的直觉知道他未来要做这件事情，可是他心里有一个非常明确的感觉是，
他对你很多事情、很多感觉都有一种心有戚戚焉的感觉，但他并不会抢着觉得说，其实他在某个角度或某个角色上跟你是比较契合的，他不会因为知道这件事情，然后觉得他应该跟你作为更好的朋友，他没有这样觉得。记得他觉得他当你的人生里面一个配角角色就可以了，但是他不会远离你哈。那即便未来你们有一个比较好的沟通，或是比如说就像我刚刚讲的，有些低谷的时候，他会找你讲话，跟你讲话，帮你解开一些心结，但也不会因为这样子你们就变得比较好的朋友，没有，在他来讲就是任务达成了。就这样哦，不太一样。这个角色是这样哈。好，那做一个小结论哈。这个人呢、他对于你的迷恋，其实并不是一种痴恋，或是只是喜欢你的外表或什么。他对于你的迷恋，其实是因为你的很多作为、人格特质或内在有些表现，他觉得这个人很棒，他觉得你很棒，所以他愿意成为你的朋友。可是他不希望你知道他有这么多重视你。那在很多朋友里面，他对你的观察可能算是比较深入的，所以会在未来某些很重要的时刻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是你比较低谷的时刻，他会自动跑出来，然后会常常跟你聊天，然后那个时候他会帮助你，会解惑到蛮多东西的。因为我开始看到他有一个很不错的隐性能量，会在关键的时刻会跑出来。好，所以他的存在应该比较多的是未来性啦，所以他这个朋友也不会偏离你。好，那以你的角度，就是也不用期待说他要出现或什么，你只要知道说，从这一刻开始，你旁边有一些人是很明确的在默默守护你，可是他们并不想让你知道是谁，所以你就尽量的在加强的善待你附近的人，或是你就更多的散播更多的快乐跟喜悦给旁边的人就好了，也不用特别要去帮他们或做什么这样，你只要尽量的强化你现在的内在本质，尤其是正能量的本质、欢乐的本质、快乐的本质，然后正念的向往，好，分享很多你开心的事情，我觉得至少对他来讲就是一个很幸福的、很棒的事，很有回报的事情啦。他至少心里会觉得说他没有喜欢错人，他觉得你是对的，你做很多事情都是对的。哦，他喜欢这样子，然后你也疗愈到他，那这个正能量就会一直在这边循环哈。好，那这个就是3号牌的朋友哈。虽然没有找到一个可能会成为恋人的，可是找到一个不错的，你身边有一个不错的角色哈，好，未来一个不错的朋友。好，那就这样哦，谢谢你来听哦，祝福你。